真的是好好的尊重我们自己的决定，不要容易后悔。说一句难听的话，就是我习惯了我现在的舒适圈，坚持下去已经没有什么太大的难度。反正是你要去放弃，那的确要有一定的勇气耶。坚持需要毅力啦，对，放坚持弃需要勇气耶。不可以赚这个打工钱，你就没有办法好好的去走一遍上海。所以的，在这次来的时候，你也是觉得，哎，好像什么都是新的。陈慧田吗？欢迎收听陈慧田吗？我是王宇陈慧田。我们排除万难，终于可以开始录制今天的 podcast。OK， 我们今天录制 podcast 的地方呢，是在一个异乡。OK， 就是在上海。为什么会来到上海？然后在旅行的途中还抽空要把这个 podcast 给录下去呢？是因为今天这位嘉宾呢，就是跟我一起来旅行的Orange陈慧田的姐姐。介绍一下自己。我是 Joey 陈慧玉，是 Orange 的二姐。没错，那我和我二姐呢，这次就来到上海旅行。其实有几个原因啦，最大原因就是让她回来这个她曾经熟悉的地方。对，以前呢，我在这边读大学，那个是大概17、18年前的事情，是17世纪以前的事，哪有世纪的啊？没有啦，这夸张的讲法啦。讲真的啦，如果现在要你说一下那个感受，17年前的上海和现在的上海，你有知道，你有 feel 到那个 difference 吗？有啊，像那天我们下飞机的时候，就发现到这里的人穿着都非常的时髦哦，然后整个氛围就是很 upgrade， 然后就很 modern 的感觉哦。以往的话就可能比较淳朴一些，然后你知道我们那个时候的马来西亚的留学生来到这里，我们的穿搭都是真的很朴素，就是上衣是上衣，那个裤子是裤子，他们是两个世界的。怎么说呢？就是大家就是有点村姑感啊。你在讲你自己吧，你不要拖别人下水哦。对，我就是那个村姑，然后来到这里就发现哇，每个人都好会穿搭呢。现在更不得了，对不对？对，这里对，很 modern， 尤其是我们昨天走在那南京东路步行街，天哪，好像一个室内的步行街一样，但它其实是室外的，因为非常干净，就时不时会有人来，可能捡垃圾啦，就处理一下，干干净净的，漂漂亮亮。对，这个卫生的状况也是比以前好太多。OK，好，那我们就回到以前10几年前，回到10几年前，你还记不记得你就是离乡背井的那个感觉？因为对你来说，应该就是人生中第一次离开家这么远嘛，而且是出国就是以我们家的这个勇敢程度呢，我们家是蛮容易焦虑啦，比较胆小啦，就我啦，我觉得我是 No.1 啦。我大姐应该就是排最后的，对于胆小这件事情，你就是中间嘛，刚好你家里的排行也是排第2啊。对，所以就很二啊。怎样呢？我觉得我个性也是比较呆萌型的，然后遇到事情紧张什么好像看不太出来。其实当时心里慌。没有啊，你每天在家里的时候，你都是那种怎么办这样子类型的哦。离乡背井应该更加的可能就是遇到真正的大事情的时候，反正是比较能够沉静下来哦。其实那时候我出国的时候也并不是只有我一个人，我还有一个好朋友陪着我一起就是出国。当时还蛮特别的，会选择上海是因为也是有一点原因，是因为我当时班上有个上海的同学哦，所以对中学的时候，对，在中学的时候有一个上海的同学来到我们的就是班上，然后我们有向他了解一些上海的东西，所以对上海这个乍听之下还不是那么的陌生哦，所以就有一点对上海有一点的情怀。我真的觉得是会被影响的，会有一点影响，就好像香港，因为我自己本身对香港也是蛮喜欢的，然后再加上我朋友在多讲几次关于香港的美呀，还有就是他的认识的朋友的好啊，就你看就变得跟香港超有缘分。OK， 因为我的先生是香港人。OK， 好，那回到你的身上，好，就是说回之前你来这边读大学的时候，你读的是什么科系？说起来都有一点不好意思，我学的科系是临床医学系。OK， 就是所谓我们讲读医生啊。我觉得就是我们的民间说法，读医生啊，读医生的。然后是读几年呢？
我们这里是5年制的，上海的是5年制，我不知道现在有没有改变。所以读了5年就可以做专科医生吗？没有因为不管是在哪里读医学系，有台湾像台湾有7年，上海中国这里是5年，在马来西亚可能也是差不多5-6年。所以读了出来还是要去实习，然后只是 house officer。house officer 过后呢，你才会变成 medical officer。如果我要念专科，我还要继续深造，对不对？可以说是一直拼命的在读书。所以你看，当医生真是很不简单的。如果你可以当到医生，真的是很厉害。好，但我们要继续之前，我们还是要讲回你的那个在念书的过程中，其实让你印象最深刻，或者是有遇到最大的困难是什么？对于马来西亚的人在上海求医学的这个路程会比较困难一些，因为上海这里的那些教书的那些就是资料啊、课文啊，还有那种学名他们其实这里都是还是用的中文名字，中文的解读变成是我们回去马来西亚呢，当时的复旦大学医学系在马来西亚呢不是完全受承认的。所以你需要去考试。好像是在外国读书的都回去都还是要考我们政府的一个专门的考试，对吧？如果是像英国啊这些的话，其实是好像不需要的。OK， 所以最主要就是那个学名那些都不太一样，对，这点是最大的困难。变成就是说我们要比别人呢多读一份属于英文的那种专有名词。其实我觉得我蛮失败的，就是说在上海这5年，因为我们是读5年的嘛，并没有说去好好的把上海看个遍。就因为那时候也是穷学生啊，你怎么样去旅行啊？然后我们也就只是在周边这样子走走啊，也不能去打工，对吧？不能够打工。对啊，所以可以做一些像学术性的一些交流的东西，比如说你可以当家教。有非常多的限制就是了。所以你看，不可以赚这个打工钱，你就没有办法好好的去走一遍上海。所以在这次来的时候，你也是觉得，好像什么都是新的，这样也很不错啊。你就值回票价了，你知道吗？其实这个人还蛮容易忘记掉，就是曾经去旅行的东西，因为我方向感非常的差。不是啊，是你那个 memory card 的那个，我会说容量少，因为上海的变化太大，变成我们有些熟悉的一些老店。我记得以前我曾经和我的朋友，医学系的朋友，曾经把一间餐馆，属于马来西亚式还是港式之类的餐馆，从它开张吃到倒闭。哇！你下次如果我开这种餐厅，千万不要来吃，不要吃倒我。因为我们就是会重复吃这同样的食物，因为就觉得好吃，没有办法啦，因为价廉物美嘛。对，当时我们没有办法说，偶尔会就是稍微奢侈一下，但是真的没办法说每一餐都是很奢侈的去享受啊，还是什么之类的。因为在我们那个年代的马币还是很大的啊，对，那时候我们是1块马币可以兑换2.1块的人民币。我还记得1碗扬州炒饭，我跟我的好朋友一人叫了1碗，我们不知道他的那个 size，结果呢，1碗饭他是用那种大碗公来装就是那种装汤的家里装汤大家一起喝的那种碗。结果我和他就坐在那边看这个陈旧的那个电视机，然后吃了3个小时。我永远记得这件事情。后来我们的食量就越撑越大，到了冬天一发不可收拾，然后就开始把自己喂养的非常的圆润。OK， 所以变成圆圆润润的陈老玉之后呢，然后好不容易就把这个医学系念完了5年寒窗苦读啊，然后读完了回到马来西亚发生什么事？因为就是要参加那个认证考试嘛，可能因为就是自己本身准备的不是那么的充分，如何去应付这个考试的过程不清楚，所以第一次失败了。很多人应该就是我考了1次就像考车这样子嘛，考fail 了就让我下次再考过就好啦。那你第1次之后，你有再考第2次吗？没有。为什么？其实在这之前呢，还没有参加完马来西亚这个考试，我和我的友人有到新加坡去面试。其实 offer letter 出来了的，他只要我们就是通过那个英文的 IELTS 考试或者是 TOEFL。然后我记得那时候他要求的那个分数线是7分IELTS，然后我老师考6.5分，就是差那么0.5分，
然后你就过了他那个要求你要在什么期限内过这个，然后就过了那个期限。所以就是在马来西亚的政府考试没有考上，然后呢，就是在要考那个 IELTS， 又偏偏差了0.5分，对，所以就是有一点两头不到岸的感觉。那还是可以继续努力啊，为什么你最后是选择了放弃呢？其实大家可能会觉得很奇怪，为什么我好像用一个外人的角度来问，是因为其实我真的没有真正问过我二姐这个问题，为什么会放弃？就是好不容易考完这个医学系，然后来到马来西亚，就可能你就考2次之后就 OK 了，就可以正式当医生了。为什么最后还是没有选择去继续呢？因为我都是听我家人说，哦，他放弃啦，不要了啦，啊，就这样咯。我们也顺理成章，你知道，家人很容易，理所当然就接受所有的事情。其实我首先要非常感谢，就是我非常尊重我想法，还有包容我的一些决定的家人，因为大家都觉得，你会成为医生啊，什么之类的，怎么你就突然间就是随便去找一份工作，然后就这样子接下去了。对，在这个过程中，其实最辛苦的其实就是家长，因为我的父母当时也是有被很多人问，对，因为所有的亲戚还不要去做工啊，没有很多的亲戚就会先问，他现在怎样，考试考得怎样？为什么会没有当医生呢？因为那时候我们其实全家人应该都会觉得，可以当医生是很 proud 的一件事情。哇，家里就出了一个医生，当然会自然的，传统家庭嘛，会开心啊。然后放弃这个决定，为什么？就是因为我听到太多的闲言闲语了。最主要并不是说我为什么没有成为医生，而是为什么我整天就是蹲在家里没有去工作，等我的父母来养我。真的啊？谁？就是听到一些邻居啊，你不要乱讲哦，我们邻居对我们蛮好的，不要乱讲哦。就是某一些人呐，其实是邻居，可能他也不敢明讲，但是在跟父母谈天的时候，他说：“这个囝安怎不会去？不去做工啊，什么之类的。”没有啦，可能他们也是抱着一个关心的角度，他们反而不会说再去问我说：“这边你孩子没有成为医生啊？”他等于只觉得我是在家里蹲点，然后反正靠着父母养老这样子。可是没有办法，要考医生需要时间啊。所以当时我也蛮累的一件事情，就是为了也想消除就是父母不要被人家讲的这种情况，所以呢，我就说在当时在应付这个马来西亚认证考试之前，我就去找了一些临时工作，一面工作一面读书，所以可能就是因为这样我没有办法很好的 focus。可是妈妈讲你那时候会放弃的最主要原因还有另外一个，就是爸爸刚好心脏病，这也是其中一个。然后那时候我需要做出决定的时间太过短，让我不能够想太多，当下要马上做一个决定，所以我都是说先做了决定，我再来看后面的发展怎么样。也就是在这样子不知不觉的情况下，慢慢的情况下，会觉得说我觉得我还是放弃成为医生的这个梦想。可是放弃的时候也是会听到很多闲言闲语的就是说你花了这么多的时间，为什么要放弃你 OK 的吗？我觉得我不喜欢就是在这个煎熬的过程中被折磨。如果你要做这个决定，可是你还在那犹豫不决太久的话，反而就会更煎熬，对，折磨。对，所以我就说我先做出一个决定先，大家都开心，也比较舒服的一个决定，然后我们再看后面是怎么做。其实你要我说真正放弃吗？但是在成为医生的这个决定的确是放弃了，可是目前我所学的东西都有学以致用，所以不完全是完全放弃。可是如果说回这个放弃的那个心情，你有没有一丝的很不甘心，或者是后悔，或者是有时候午夜梦回那种午夜时分，你会觉得哎呀，当你要做出另外一个决定是跟你原本的道路背道而驰的时候，的确很煎熬，但是想想一下，做出了决定，跨过去也就好了。我问你如果当时你的选择是坚持下去，就是OK，你不管别人怎么说，你就坚持下去，或者是放弃，你觉得哪一个会辛苦一点？其实那时候爸爸往生的时候，我会想说，会不会是因为如果我
继续成为医生，爸爸就不会这样子。没有这个又让我想到另外一个了。我觉得如果那个时候呢，你坚持下去，对，你可能就是学更多，但是你可能陪伴爸爸的时间又少了。对，因为很奇怪，我要讲一个就是，他去念书的时候，就是我在家里的时间比较长，然后你回来的时候，我就在吉隆坡的时间比较长，好像是一个轮流啊。对，就好像你回来了，我们就交换的感觉，然后就刚好就发生我爸爸的事情，真的是有一点点冥冥中注定，不懂是安排了吗？这种感觉，就是我很庆幸，其实回想起来，我并没有说很后悔。后来想一下说，我这段时间有好好的陪伴爸爸，我就觉得说，好像有比较安慰到，没有这么大的遗憾。所以我就觉得，这一点会不会是说，我其实做的决定是还不错的，并没有错的这样子。然后最重要的是，我家里人都非常的 support 我啦，所以这件事情非常感恩。而且我们家其实阿 Q 精神蛮强的，就是虽然叫阿 Q 精神、不是一定要讲，就前面有一段时间，可能大家会觉得，哎呀，很可惜耶，是吧？哎呀，就没有当医生什么。但是后来大家会讲，哎呦，也幸好啦，你看你二姐身体这样弱，然后常常一下子就喊累如果要当医生怎样？哎，我妈妈就常常会讲这个，然后我们就觉得对，也是 OK 啦。以前我接受过访问，我有讲过吗？人生最主要的是什么？要知道怎么样安慰自己。你遇到什么问题的时候啊，你那种挫折，你心里有点跨不过去，你一定要想尽办法来安慰到你自己，说服你自己，让你度过这个难关。所以这个也是让我们可以继续下去，然后也不会为了谁的决定而一直懊悔其中。你可以往前的一个方式。其实我觉得适当的阿 Q 精神适当的阿 Q 精神是很不错的。因为它不会让你一直在继续钻牛角尖，对呀。然后呢，变得很有那种忧郁情绪。其实现在很多人有那种心灵方面的问题，就是我觉得他们没有给自己一个阿 Q 的空间啊。有时候需要一点阿 Q 空间的话，我们大家可能在精神方面不会这么紧绷。真的。还有一个问题就撇开你自己这个 original 的故事了，你自己觉得在人生中啊，放弃和坚持哪一个比较痛苦？因为我觉得每个时间点每个我觉得现在反而是放弃比较痛苦，放弃比较痛苦，可能是因为到了这个年龄嘛。我已经走到我自己目前的事业，说一句难听的话，就是我习惯了我现在的舒适圈。就变成是我反而觉得坚持下去已经没有什么太大的难度。反正是你要去放弃，然后去尝试一些新的东西，你要跨出那舒适圈，那的确要有一定的勇气耶。如果真的就天降下来一个机会啦，就是可以让你脱离现在的舒适圈，要你 OK 去尝试新的东西，你会希望那个机会是什么？你有想过吗？因为你都知道我们一家人都很爱音乐然后我希望可以说在音乐方面有就是更多的这种尝试，就可以唱歌之类的。平时我都在厕所洗澡间唱歌，谁不是厕所歌后啊？其实我就是说可能在幕后吧，去见习一些，然后我是在没有经济负担没有家人负担的情况下，可以去尝试一些，然后说当个小助理去看一下幕后的工作。当助理不难来当我的助理就可以了。这个在到 podcast 我都说我不想录了呢。真的，我们今天录 podcast 真的是因为那个麦又出问题了，把这些器材扛过来，你以为容易哦？对，我知道因为我也是有在旁边看过我妹妹就是录制火架这些节目。火架是一个美食节目对这些东西的时候，我觉得他们最辛苦的那些就是工作人员在 set up 还有另外一个就是艺人朋友他们要在等待，我觉得这两个是最煎熬的。那只能说啦，就是每一个行业都有自己的苦处啦。对，我自己是觉得如果要当医生或者是要朝九晚五的工作会更加的难度更高。朝九晚五不好吗？没有因为我也有试过短暂2年的，不算是朝九晚五，但是算是长工嘛。我觉得真的是太习惯 freelance 了。对，所以我就放弃了。
可是我也是用了2年时间去想的啊。所以像你讲的，差不多1到2年的时间。对我们这个时候来讲，就是30几、40，最难的事情真的不是坚持了，是放弃。当然你要重新开始一件新的东西，比如说你要练琴啊，练什么，那个是要重新开始，不是说你已经是要坚持了，你知道我意思吗？对，那是重新尝试了一个新的兴趣。我是说要真的是放弃和坚持，我觉得要放弃真的不容易，除非真是有外来的因素。我倒是觉得像我们这个年龄，去多尝试一些新的东西倒是蛮好玩的。你觉得？但是并不能够放弃目前的东西。你会不会觉得我们的年龄会阻碍到我们去开始新的东西？我们差不多30、40。不会啊，我平时在我同事面前，他们都觉得我好像心智上并没有在这个年龄成长。10岁，倒没有10岁啦，20几、30啊。我觉得有时候，该成熟的时候我们要成熟，但是因为我们工作的环境还有一些比我们年龄还要小的，就是 newbies 嘛，还有就是新进的新兴人类，然后变成你要跟他们一起共事的话，有时候大家就是要互相站在对方的年龄层去想一些事情，比如说我们可能要降低我们那种倚老卖老的那种心态。你就要跟他们一样样就对了。对，一样样，但是可能在体力上已经没有办法跟他们一样样了。你要赶上时代。既然你说你现在心态还是很年轻，如果我们什么东西都可以安顿好，再给你一次有一个机会，让你可以继续完成医学。Oh my god！ 你以为是那个韩剧吗？没有，都讲想象的，你懂吗？你会想要把它完成吗？我觉得我有一点没有那个勇气，因为你当实习医生，你一旦踏入这个医学界的话，病人的一条命悬一刻，这个是你要就是很担心的一件事情。虽然心态年轻，可以尝试新的东西，但是那个勇气还是有在下降的趋势。因为你所承担的责任又是另外一个层面，不一样。如果说你一开始就是我当时还是在医学系的时候，你已经有那个心理准备嘛，但是我现在毕竟距离这么遥远了，你再重拾那种责任感，回到医院去，我觉得我好像没有这种勇气耶。那是一条命啊，然后你还要花没日没夜再重新的把那个医学知识还有课本全部再读一遍，太累了。好，那我们因为时间的关系，我想要问一下，就是因为其实有很多的朋友，他们可能在经历着类似，我有一件要放弃的事情，他真的是没有办法之下，但是又缺乏一些勇气。可是这个放弃不是放弃自己哦 ，OK， 是放弃你可能想要转换跑道啊，还是你有别的打算啊？就是经历了这个难关，像你以前遇到的那一次，你有什么话想要对他们说吗？我想对那些想要放弃目前决定的人，或者是想坚持下去的人说，就是在放弃之前，你可以先找一下朋友啊，或者是家人，好好的谈这件事情。然后，因为有时候从他们身上会给予你一些意想不到的答案，可能你当下已经想要放弃这件事情，你心里其实有答案了，你只是不敢前进，因为你怕未知。对，所以可能听到大家一些综合的那个给你的意见是什么，搞不好有很多 support 你想法的答案。然后放弃这件事情过后，你要想一下，放弃过后我可以做些什么，我的想法或者是我的决定应该是什么。然后你想通了过后呢，就去一步一步的执行它。当你把专注力还有呢就是计划在第二个 option 的时候呢，你就会发现其实没有这么的害怕这些东西。然后至于想要继续坚持的人，我相信因为他可能因为没有 option 2，或者是说他真的很爱他目前的这个东西，所以他们想要继续坚持。所以对于坚持的人，我一直抱着呢非常尊敬的态度，因为我觉得坚持是不容易的，放弃也不容易，但是坚持更难。坚持需要毅力啦，对，放弃需要勇气。对，这句话说得非常好。所以呢，对于要放弃和坚持的人，我觉得都要跟你们说辛苦了，请继续加油，这样子。对，其实这句话就是对所有在已经出社会啊，在打工、在工作、在创业朋友说的。
真是不容易啦，对不对？对，然后记得大家的生命都是非常的珍贵，然后你会来到这个世界，一定是有自己的一个角色需要完成和扮演，所以呢，请好好的珍惜自己的生命。我们所说的放弃，并不是说生命中的放弃，而是一些决定或者是一些工作什么之类的一些规划。对，还有一个最主要的，我觉得我们也要学会怎么样，真的是好好的尊重我们自己的决定，不要容易后悔。我知道其实很容易陷入一种哎呀，如果我这样子不是好吗？哎呀，怎么样的？但是其实这样子会更痛苦。对，我是觉得你做出的每一个决定，不管是匆忙的还是呢深思熟虑的，它都是属于你人生的一个部分，不要有太大的后悔。你做出的每一个决定都是你自己去做出的，所以要尊重你所做的东西。没错，要相信自己的选择永远是对的。Yeah， 充满正能量。我朋友常讲的 ，Everything happens for a reason。OK， 好啦，我们今天的 podcast 就到这边为止。所以来总结一下，你觉得今天我们聊的这个话题，或者是让你回忆起以前的事情，你这颗橙是甜的、酸的还是淡淡的？我觉得我手上的这个橙呢，跟我以前的都是带酸甜的，有酸有甜啊，我不会觉得说它变化太大。所以就是酸酸甜甜的橙。对，跟大家说声拜拜，拜拜，我们下期 podcast 再见啦，拜拜。